这一题出现了那个光学原理，很多人看到光学原理就先投降了。那光学原理我们要在数学上要用的是这个，就跟我们讲这个有一个线让射出来反射出去。好，那入光学原理最重要的是入射角跟反射角。其实这题我们要用的只是说这两个角是一样的。OAB 跟 BA 啊都是西塔，那我想要知道 R 是多少？那第一个我们先来好奇 B 是多少呢 ？B 要注意到它的角色是什么？它的角色是位在这个这个法线上。那一开始呢，这条线是那个 y 等于原本的这条线是 y 等于二分之一 x 加一。那跟它垂直的线会是怎样呢？会等 y 等于负二 x。对，回想一下哈，对，好，顺便加强这个连接。垂直的时候刚好是斜率会，导数差负号。我们再来看个用这个图再来看一下啊，在这边也是很容易会忽略的。今天如果这里是这个把它转个90度之后，垂直转个90度嘛，转个90度变到这里，好，就说原本这里 BA， 那转完之后这里是 BA， 好，也就是这里是 AB， 所以原本这条线它的斜率是，它斜率是 B 分之 A， 斜率就是 X 分之 Y， S 分之 Y。那这个点的斜率是什么呢？这显然斜率是 2a 分之 b， 所以斜率在垂直的时候，第一个我们要先知道，相垂直的时候，这两条斜率是，就第二个斜率会等于第一个斜率，把它颠倒再加符号，这个关系，所以这里二分之一，先颠倒再加符号就负二 s。但是因为它通过零一，所以这个点就是 y 等于负二 s 加一，所以这条线的方程式，所以 b 就可以算出来了 ，b 就可以是那个二分之一零。那这样子怎样？其实我们知道了，我们这样子有了距离就知道角，这三角函数跟我们讲的事情哦。好，我们知道了这个比这个，我们就知道这个角有多大。只是我们现在描述这个角多大的时候，要用的语言是哪个三角函数呢？这个比上这个是什么西塔呢？对，就是说 AO 比上 OB 是什么 ？AO 分之 OB 是什么呢 ？tangent 西塔。对 ，tangent 西塔 ，OB 是 tangent 西塔。好。所以这个时候 tangent 西塔就是那个，二分之一。所以我们现在就知道这个角有多大，所以记住，三角函数最重要的想要传达就是角，现在不是只有角度这个概念可以来描述。我要描述一个角，我可以用 sin 来描述，也可以用 cos 描述，也可以用 tangent 描述。好，就一个角的大小就可以对应成比例的概念。所以这个角的 tangent 西塔是二分之一。那我好奇的就是，这反射等于 角度变两倍的时候，那这角有多大呢？但角度变两倍当然是这样子，那角变两倍就让角度当成二，可是 tangent 值并不是成二哦，对 ，tangent 二西塔它会等于什么呢？你还记得吗？哈 ，tangent 二西塔，原本是 tangent 阿尔法加贝塔的时候是上面是 tangent 阿尔法加 tangent 贝塔。所以这样两个都叫西塔的时候，就变成是，两个tangent西塔。好，那这时候就变成下面的话是那个，下面是一减掉tangent平方西塔。所以我们现在就可以把这个刚带进去，二乘以二分之一减掉二分之一的平方，所以这样就算出来了是。四分之三分之一等于三分之十，所以它非常妙，整个计算其实很简单。好，对，
其实整个计算就这样子。嗯，你要掌握到，好，嗯，这边的话是这边的坐标，这边坐标为什么要掌握到这个坐标？就是这里面一个最大的疑惑就是这个角有多大，这角有多大？那我们现在有多大的度量方式不是用角度，而是用比例。嗯，好，那在以这题来说，最适合的比例叫做 tangent。好，对，好，那因为它现在都是讲底跟高的关系，啊，底跟高的关系，并跟斜边没关，所以不是走 sin 跟 cos。嗯，所以我这样就可以求出来。那一开始看到这里很多人会想要走分角线，就角平分线这里，这里比这里等于这里比这里，可是因为是斜的都不知道，所以走分角线是不好走的。嗯，所以这是这样是三分之四。所以重要概念就是反射角的概念、垂直的概念，好，那还有两倍角的概念，三个概念，这是以后会再继续用的。嗯。